咱拢是假新闻广播台。伫即个网络社群满满是的时代，新闻资讯生传的速度已经毋是咱通想象的。逐个人拢是放送头，分享家己所看的新闻感想，讲这是咱台湾的民主价值、言论自由。你感觉简单看标头就气噗噗，内文连看都无看，就紧要分享出去，佮加几句家己无理性的见解，这对公民社会的进步讲来，毋是真有责任。而且即种代志，阁是遐有心咧放假新闻的人上爱的。因为因会当趁香进行因所想要得到的政治利益，也是经济利益。亲像年底选举、黑人议题，尤其是中国的统一梦，即种无经过思考、搁到宣传假新闻的行动，已经对咱社会造成真大的伤害，甚至通讲是危害国家的安全。咱进前捌讲过，进化的独裁者是安怎在创造民主？但因煞利用咱的言论自由来甲统战洗脑，搁较进化。敢讲咱免较紧建立一套防卫制度，来防制任何扭曲民主价值的言论甲行为。若继续安尼落去，咱的民主紧绝慢会变做一个空拍的口号，无影无迹的代志，会当透过媒体乌的甲讲做白。这讲白贼的手段，已经是政客上生笑的武器，比任何投资搁较有利润。这种的操作，就是说明咱目前的民主是遐尔难信，搁再显明咱民众有野乡对白、无独立思考的欠点。较惊人的是，因的手段阁愈来愈高明咧，招一大堆网络军放送谣言，搅乱咱的精神。支持统一论者透过网络文字、声音、影片来做操作，敢有影是言论自由？因伫台湾遮自由的所在，要求别人改变生活，去甲无言论自由的国家统一，这敢毋是真怪奇？敢讲因生性就爱做无自由的人，安尼太毋搬去遐咧？若这背后的因端动机无单纯，咱阁急戆戆无去反制，阁允准因生存伫咱的空间。甚至替因宣传，死到互拖去卖，嘛是合家人。民主价值是咱爱去维护的。网络资讯的开放，有时真真假假，百款。分享假新闻，甲讲白贼共款是欺骗。侪人共一个时间哄骗，佮走去骗别人。这种加倍效果，是可能会造成无法度收煞的灾厄。总是咱所谓的公民素养，大部分拢甲拼经济、错误的教育系统白条条。若是无细致，反势会成做伤害民主的强犯。这款的情形，恐惊会愈来愈接。